司机开车。好的。把安全带系上。哎。系上啊，寻啥？系上了。搂着腰。这是安全带呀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我那个车，不是我之前那个车，我之前那台羚羊，不是卖给我们村里了吗？然后他们老长时间没开，放着没电了。刚才给我打电话，我去拿充电机给他充下电了，不连了，充一会儿一打就着了。哎呀，今天还有专门司机带着我去。快点麻溜的。啊，你看还有司机开车。好的。把安全带系上。哎。系上啊，寻啥？系上了。搂着腰。这是安全带呀。到了。连不着了，给它打着。哎呀，线都拉过来了，这家你这线挺长啊。车发动机擦的老干净了，一点油都不漏。我要多少打的？就是想冷声没等着你命呢。冲一会儿就好了。打着火了，但是人家我那兄弟告诉我空调不凉，但是我一看好像是没有符了，我不知道我家里还有没有，我给他充点，回家看看有没有吧。嘿，李修又来串门来了，我就记着我家里还有一罐符，车的空调的，给他加点。这个车真没啥声音，发动机可好了。其实就像那个咱大伙说的，我那个3万多买的，还不如这3000块钱买的车呢，真不容易。都来了。你不用告诉我不缺修车。转了吗，表啊？转了。还要转的。这咋转？这一圈够吗？当时就凉了。喝吗，师傅？当时就凉了。啊，缺玩意了？缺东西了？我加进去了吗？这是蓝哥专业手法。对，看看凉不凉。哎，凉了。加上就凉了。这车没说我那个视频区跟我评论说，蓝哥你这个3万多块钱买车还不敌这3000，它不坏，你那个挺坏。真的，我开它进西藏，它真不坏。没事，这个不该换都换了吗？没有不换的了，也变成新车了，没事了。这小车真没有毛病，底盘啥的。感觉这车你买完新车堵得特憋屈。不堵腾，开呗，慢慢开呗。我堵腾也买了，我再折腾它，不折腾了，当然起来，不卖了。啊，给修车没白修吧？还顺颗萝卜。啥说的？给个萝卜还行。回家。还白着呢，你吃吗？白菜哎，不中，现在这白菜包饺子不好吃，它有闹香味儿。不是给先生，哎呀，这心儿包挺好啊。没到时候，这白菜得你砍完得撤水炖一段的，完了这包饺子还好吃。你要包饺子，你整一颗呢？真不包。搁家搁两天呢。搁这长活的不比上咱们家变死的好吗？还长2天，长2天呢，我想啥时候拔啥时候再拔。头呢就这2颗白的就别瞅了。啊，你知道为啥把萝卜缨拿回来吗？你看我们家小兔子在那等着呢，看。你给它找个好叶叶。
吃东西看。我看看我那个 ATV 还能不能打着火 ？ATV 放老长时间了，在车库里放着。我要上河边，因为我现在那个车后边没有那个什么了，没有拖车钩了。看，我这大船，像大澡盆似的，没有拖车钩，我这船拖不了。想抓鱼去就得搁这个车拉，我看这车能不能打着火。放老长时间了，完了没有电了，一点电没有了，一点电没有了。哎呀，一点电没有了，这啥连一下吧。不行了，这个电瓶也废了，这个电瓶废了，现在充上电也打不了火，我得学摸个电池去。上朋友那看有没有电瓶，学摸一个去。先怼脸拍一个。拍啥呀？我找个相好的。你媳妇儿在这呢吧？找个相好，给你找一个。有没有电瓶啊？我那个 ATV 打不着火，电瓶废了，我换一个。我这是哪个？你给我找一个得了。我你打车。嗯。还在电瓶掐。哪个掐？离合器咋的了？烧了？白来了，他这没有。门口摆一堆电池，都是报废的。那边摆了一堆都报废的，换一家。啊，这块啊？那你搁啥？你用啥呀？啊，行。哎，好大哥那块儿找了一个这么大的电池，比我原来大。我原来是20的，这是45的，但我不知道能不能搁上。如果能搁上的话，那大车就省劲了。看看这个空间，哎，差不多哎，好像差不多。看有电了没有？能打着火不？不行，电还不是不够，电瓶废了。接上了，大灯也亮了，哎，真好使。电瓶有电就是好使。没问题了，车还好使了。以前怠速带不住，换完电瓶怠速都带住了。这土，我不是为了打鱼，我都不往它往出开呀，把气儿先打上。这个45的，给大哥拿回去，要不然您电瓶一码钉一歇的都赔钱了。我占个便宜，把这个给拿回去，好使了。也可以开着它去啥了。哎，可以开着它下河了。我这后边有这个，它就能拖我这船，就可以下河了。这网，还有新网呢，这么多网呢，这下上，我就不信抓不着鱼。好，洗手去。你看可以下河了，上河边把这车再洗一洗。我感觉换完电瓶之后，这车还有劲儿了，真的有劲儿了。